继续关心德鲁古败马事故已经过3年啊，即马佫传出今年家属第2届登去事故的现场，也毋过伫清水泵口又佫找到11个罹难者的喙骨。代替即马是回应讲，已经通知家属甲这喙骨领回，卖配合家属详细处理。家属穿好安全装备，伫代替甲花莲地检署相关人员带队，第2届入去清水泵坑内进行总检视。无想到伫铁基路下骹，佫发现泰鲁阁事故罹难者的遗骸甲相关遗物。经过花莲地检署检视比对了后，确认是当初11个罹难者的遗骸。它本身就是一直在营运通车，你进去也不是这么容易，心情就是既期待，但是又很纠结，但是又觉得很荒谬。陈平莲表示，对家属来讲，感觉伤憾，啊，毋过某一种程度也是希望会当找到遗物。花莲地检署是讲，即届拢总有25件骨骸，经过比对了后，甲11个被害人的身份共款，啊，毋过部分遗骨因为抽 DNA 检验了后已经用完啦，目前会当发现的遗骨拢总8件，分别是6个罹难者的，已经正式通知家属。我们在去年发生这个车厢内有这个疑似被害人遗骨的事件发生之后，那我们各单位也都责成尽速的去检讨后续遇到类似案件的一个搜证以及清理的作业流程。那我们会依照行政院会议所颁布的一个原则去要求督导相关的单位。登记协助事故家属团体泰鲁阁的目屎的律师陈明秀伊讲，因为去年保存伫代替复工基地的泰鲁阁号事故车厢发现罹难者遗骸，所以罹难者家属毋再阁提出要登去清水泵坑进行确认是毋是还阁有亲人的物件。家属毋望借由即个事故惨痛的经验，未来当发生类似重大事故的时阵，要有明确灾后处理标准作业程序。对于这个各单位之间在灾害现场如何横向联络，而能够具体完成这些事项，要有一个沟通的模式。对这代志，代替法新闻局表示，找到的好亲像骨骸，经过法医研究所伫最近鉴定完成，切切就鉴定结果一个一个通知家属领回遗骸。代替除了专业配合家属的需求，也依照标准程序合法处理，并提供家属相关的协助甲关怀。记者综合报道。